Hello， 大家好，我是 Ken 温哥华地产经纪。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到底温哥华跟多伦多这两个城市，哪一个城市的房地产比较贵？当你拥有50万、100万或150万，在这城市里面可以买到什么样的房子呢？我们马上回来。好，那为什么我想做这一期呢？因为我最近在这个 DailyHive.com 这个网站看到，这边你看 Vancouver ranked one of the best cities in the world in 2021， 温哥华再度成为全球最好的城市之一。但这个文章是在10月29号去年出的，它现在是预估2021年温哥华是全球最好的城市。为什么要去预测这个东西呢？不是很明白。然后它现在排温哥华是排在第34名，34名简直耻辱。温哥华从前到现在是前10名，怎么现在要34名？看到我这一肚子火，然后继续看下去，在这个 People Category 得了很高分。 People Category 就是关于教育以及说外国人在本地上班的情况，所以我上一集也有讲过关于这个温哥华5个优点之一。其实温哥华的教育啊是非常好，而且这边有提到说 UBC 哈也是一个让温哥华成为一个国际化的城市，很多矽谷啊或是西雅图的这些大公司啊都来这边找人。那究竟他会排在34名的原因什么？是什么拖累了他呢？就是他这边写说是 real estate market 房产市场跟 high price of entry， 因为他是说这个价格跟这个薪资已经脱节了。那大家不很好奇，温哥华排在第34名，那到底前面33个是什么样的城市呢？那我们看下去，所以多伦多排在第13，所以多伦多比温哥华排名整整前21名耶。难道多伦多房子就不贵吗？ Montreal 排在41，所以加拿大来讲的话，多伦多是排名第一，然后温哥华排名第二吧。那我们来看一下，排名第一的是伦敦，在纽约，最好是纽约房子不贵啦。Paris、Moscow、Tokyo， OK 啊，其他国家的城市我们就不比了。所以我今天就想要来比较一下，究竟多伦多跟温哥华房价来比较贵。因为最近几年我们知道多伦多的房市也是一直飙涨，但温哥华呢，因为政府介入的情况下，它房市呢反而呈现一种下跌的状态。这个图呢，我们看到多伦多的房价呢在2017年开始就一直飙涨，而温哥华呢基本上2018年涨到最高点之后就跌下来了。所以现在难道温哥华的房价会还是比多伦多高吗？那接下来我会比较50万、100万、150万这样的城市买到什么样的房子，然后最后我们看一下两个城市薪资的差异，然后我们去做一个结论。好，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如果50万在多伦多可以买到什么。Round one， 这边呢我已经做过功课了，找到一间呢位于多伦多大学跟 Ryerson 大学，以及到 Eaton Center 开车都差不多5-6分钟的时间，所以非常市中心。地址是在281 Mutual Street， 单位号是1707，这间一房。一个卫浴的单位，然后它是15年的房子。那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照片，这是它的客厅。那这边一个客厅有一个像书房的位置，它现在做一个书房。这个 view 我觉得还不错，从照片上看起来。然后15年的房子，你看这个厨房就感觉是有一点年纪了。对，但是我觉得它的好处是它的玻璃都很大，采光应该都不错，还有它外面有一个阳台，那个等一下也可以去看。但它的房间呢，这个是基本上没有对外的窗户，它有一个这个窗户，但是它这是朝客厅的窗户，所以这个算是叫做 junior one bed， 你不能算它是 one bedroom， 但是它也不是一个 studio， 因为它是有门隔起来的。你看它这个阳台做得还不错，还有放一些 deck 这边。挺舒服的，看过去，所以这个在40万，你在多伦多市中心可以买到这样15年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在温哥华，如果你用50万，可以在这么市中心的地方买到什么样的房子？那我搜索以后呢，就发现15年以内的房子在温哥华呢，50万以内，基本上你要到比较偏远的地方，像是你要在Gastown 或是在Downtown Eastside 这边，市中心呢基本上没有。这个不是房子，这个是一个 share ownership， 就是你跟人家 split，比较复杂，但是这个不是一个房子。所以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是像这些房子 Stamman Street 啊，或是在 Kiefer Street 啊 Paul Street 就比较远，但是它也可以，你也可以买到一房一卫，但是你就是比较偏离市中心。所以
这样比较下来呢，多伦多呢是比较可负担的，而温哥华呢是比较贵的，所以这一局呢我们给多伦多胜利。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100万在多伦多以及温哥华可以买到什么样的房子呢？那一样我已经做好功课了。Round two。好，那我们这边看到的就是这间46号 Cultural Square。然后它，我们看它的基本资料 ，single family home， 所以多伦多100万以下，开车大概30几分钟是可以到买到一个独立屋的，两层楼 ，lot size 只有大概2900，大概3000尺，不是一个很大的地，不过它是一个 freehold 的产权，就是基本上你是屋主，你拥有地又拥有房哦 ，freehold 就是没有限制的 ，property tax 3580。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房子本身里面，它是两个车位，3000尺的地，然后这房子它没有写年份啊，但是我从它这个图片看起来，我觉得大概是20几年，应该最多不超过35年吧，看起来。不过这个 fireplace 看起来，我觉得大概20到30年，然后。看起来还不错 ，open concept 的 kitchen， 然后对，所以说在距离多伦多市中心大概30分钟的车程，可以买到一间独立房，虽然地小一点。好，那我们看完了多伦多以后，我们来看温哥华，温哥华100万呢，可不可以买到一个独立房？那我们一样来搜索一下现在价位这边，我们现在放10000，然后这边我们再放出。House， OK， 还是有八个在温哥华这边我们看到有四个房子，第一个就是一个9790001752 South East Marine Drive， 两层楼的三房三卫1988年的房子，比刚刚的房子可能要再旧一点1700尺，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的照片所以它是还不错，有点有感觉保养的还可以，但有时候照片跟实际去看会有一点差异。我看起来还是可以居住的 ，livable 的。好，它是一个单车位的房子，那跟刚刚那个房子双车位呢，我觉得有一点差异。好，那看完100万之后呢，比较之下，我觉得多伦多的房子它有双车库，它比较真的像一个独立房，但是温哥华这一个呢，感觉就是比较像是一个 townhouse， 它把它分出来的一个独立房，因为它是一个 freehold strata， 它是一个 stratified 的一个地。这一个100万以内的价位呢，我觉得还是多伦多那边的选择比较多所以多伦多在这一块，我觉得它还是胜利。100万以内的房子呢，多伦多还是比温哥华的便宜。好，基本上接下来我们来到下一个150万哦。Round three， 所以我们来比较150万，在多伦多以及温哥华可以买到什么样的房子？那这边一样呢，我在这个 Realtor.ca 上面找到一个1499800的地址，在3369。Carthwa Road， 这是一个在 Mississauga， 是在多伦多的外围的一个城市，它不算是在市中心的。那我们在 Google Map 上面看到，它距离多伦多差不多27分钟的车程。那这个地方呢比较特别的是，它是在多伦多的Pearson 机场的附近。它应该是距离 Pearson， 我那时候看的时候，好像是。我们查一下哈，这边到多伦多机场，好，15分钟的车程。然后它旁边呢有这个非常有名的 Square One Shopping Center， 所以很方便去机场啊，或是你去在购物啊、生活技能上面哦。这边还有一个我以为是 TNT 哈 ，PAT Supermarket。OK， 我们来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房子，所以它是一个。算是平层房哦，然后这个看起来应该是有四五十年的房子哦，但是它这个很特别的是，它的地非常的大，它地有6500个 square feet， 还蛮不错的地，然后这个它主，但是我这边读到内容，它是这边基本上是 investment opportunity 啊，可以做合并房啊 ，land assembly 这样子。对，因为它地大嘛，然后它房子可能不是那么值钱。那它既然在多伦多机场旁边，它又是在 Square One 这个 Shopping Center 附近，
所以它不管是购物或是去机场都很方便。在温哥华有没有这样一个城市呢？有，那就是列治文。所以我们在列治文这边来比较一下，150万可不可以买到一样类似的房子？就是基本上地是6500尺，然后平层房这个年纪，然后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好，150万，然后我们是独立屋 ，last size 呢？我觉得最少6000吧，看看6000有没有哈。OK， 哦，还有几个，很多了，一间在 Garden City 这边150万，这边有一个是在 Sweeten Crescent， 这应该是在比较靠近四号路跟 Stevenson。Pintail， 所以还是蛮多选择的。那我们就直接选看看最第一个吧。在 Garden City 这一间，它是一个51年的房子，哇，也蛮有年纪的。所以跟刚那个其实也很类似。然后室内的感觉，我觉得好像比较好一点呢。你们觉得嘞？这个 quality 感觉，这个也这应该是亚洲人的房子 ，OK， 是2300的面积哦，7199尺 ，OK， 所以比较下来，其实这个是在Richmond 离机场很近，然后它也是距离 Richmond Center 也是10分钟开车。如果是以周边城市来讲的话。Mississauga， 当然我这只是拿一个去比较，我觉得这一块呢，我会给温哥华这边比较 affordable。好，那这样比较下来了，我们发现多伦多在50万跟100万这个 category 呢是比较可以让人接受的，价位是比较亲民的，比较低的。那温哥华这边呢，在150万左右，就是价位是比较低。现在比较下来呢，还是多伦多房价是比较便宜的。那我不知道之前那个图，那为什么是感觉比温哥华高了很多？但实际上这样，就我这样子比较下来，我感觉多伦多是比较便宜，因为它选择其实比较多。如果同样价位来讲的话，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温哥华跟多伦多他们两地的这个平均工资状况，我们来看一下哪边的收入比较高哈。我觉得这个话题大家可能应该都已经知道了，就是心中可能猜，因为多伦多本来是一个大城市，它工作机会比较多，温哥华这边还是以服务业为主。不过我们还是用数字来说，看看到底哪边呢才是薪资是比较高的。好，我们看一下是 average Canadian salary 2019年的薪资，2019年。那我们这边看到这个就是所有加拿大的薪资，我们看到 BC 省的平均薪资是50716元，然后Ontario 是53598，那最高的收入是这个 Northwest Territory， 这 Northwest Territory 收入是最高的，哇，这真的是蛮惊讶的。然后其他省份大概都差不多在5万，这个6万 Alberta 还比较高，但 Alberta 其实房子是最便宜的。所以如果你想要薪资跟房价比较接近，我相信亚伯拉省最不会说脱节的，因为它最接近。那好，那 BC 省的薪资呢，还是比Ontario 来说呢，平均薪资大概低了3000多块，这我们也是可以预料到的，因为多伦多比较大工作机会比较多，找工作比较容易。那温哥华这边还是以这个服务业为主。好，那这集我们就比较完了，所以这样子看起来的话，多伦多确实是比较 affordable， 比较跟薪水差距呢比较接近，但相对的呢，说真的，我觉得也没有接近哪里去，因为他们最近也是涨了非常多。那温哥华基本上现在又开始涨了。好，那这集做到这边为止，我们说温哥华的房价呢还是比多伦多贵一些。好，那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请帮我按赞以及分享。如果你对温哥华以及温哥华房产有兴趣的朋友们，不要忘记订阅这个频道哦。我们下期再见 ，peace。